真漂亮，要不我们喝杯红酒吧？啊，不了，我明天还有早会，你帮我泡杯茶吧。 门锁了，你怎么进来的？我用他们家钥匙，到底发生什么事儿了？你先把车钥匙给我。最后也找到了。我大概知道他在哪儿。好，那我……哎，不用，你在家等着，万一他回来了呢？我去。 我妈坐今晚的飞机，明天早上就能到国内。我知道。你去接接还是我去？我妈说她会去的，说是很久没见的老同学了，很期待呢。那晚安了，明天见。 干嘛还给我打电话？不怕又被我耍了吗？不管怎么说，你还是接了电话。我跟冻结哥要订婚了，以后不要再打电话来了。时机正好。什么？我想现在和你见一面。我想你了。我很忙，不方便。 刚才明明看到你把沈冬杰送走，现在应该是一个人吧？你在哪儿？外面好像有人来了。谁呀？冻结哥吗？ 晚上好，你疯了。这可不是待客之道。如果给我打电话，如果大半夜的来找我，如果越过了不该越过的界限，你不是叫我一定要回避的吗？我说过吗？嗯，倒是挺像样。 太晚了，你走吧。
订婚戒指，真漂亮。本来我也想给你戴上一个的，不过你是不是有点太心急了？我说过我会越界吗？我只是想，不管怎么说，都是一起长大的好朋友，坐下来喝一杯酒。 做什么了？别什么都问了，发挥一下自己的想象力。你到底做什么了？我说过，如果不选我的话，就别碰我。不是那台。系安全带。现在，你可以跟我聊聊，你到底对苏总监做什么了？凭你对我的信任去想象。崔浩月，要疯了吧？ 我不在的这几个小时里，到底都做了什么？你是不是很想知道？哎呀，你这样有意思吗？你不是也一样？我不在的时候，你和沈一真之间发生了什么？我也很想知道。 所以，我就用我对你的信任去想象，但是你背叛了那份信任。崔皓月，到此为止，收手，好不好？ 怎么样，你才高兴吗？你的 IQ 你的沈副总已经不知道躲到哪里去了，常主理真是凄惨，周围全都是沈亦臻的亲信，我成了孤家寡人。白欣欣，今天你去酒店住，我在这陪她。不不不。 我在这儿吧，我还有话想跟他说。
都这么说了，常助理，门在哪儿？肖皓月，我想跟你聊一聊。为什么一直这样盯着我啊？特别希望我喝完酒以后变回沈一真是吧？没有，哪有啊？你以为我跟那些胆小鬼一样，连酒都不敢沾吗？如果你是为了等着沈一真回来才留在这儿的话，那我告诉你，撕了那条心，他永远都不会回来了。什么意思？我说，沈一真永远都不会回来了。为什么？总会有个原因的吧？啊？因为。陈峰的记忆被重新打开了。陈峰的记忆，对，埋藏已久的记忆。你是不是一直都知道沈一真失去的记忆到底是什么？我就是为了承受那些而诞生的。那么，沈一真没有，而你却拥有的那段记忆里，有我的存在吗？如果你选我，我就告诉你。你是在跟我开玩笑吗？你觉得我在跟你开玩笑吗？那你在跟我谈条件喽？这是我唯一能够接受的条件。我跟你说过很多次了，我没有这样的能力。你记住，你迟迟不做选择，沈一真的意识也会一点一点的崩塌，因为我会亲手摧毁掉的。
订婚戒指，真漂亮。本来我也想给你戴上一个的。你是哥哥。 在这儿时候会感冒的，沈一真。是我，沈一真。你回来了，你担心死我了，我以为你回不来了。什么时候回来的呀？快去阻止崔皓月，我实在是拦不住他。蓝欣欣，这段时间辛苦你了。 沈一真吗？
你好啊，爷爷。沈景洪董事长。还是没有吗？不在啊，苏总监家呢？只有车停在那儿。不管了，先在公司找找吧。崔助理，崔助理，今天有看见沈副总吗？沈副总啊，对，哎呀，沈副总今天那个帅，跟那个时装杂志模特似的，特别酷。那你知道他在哪儿吗？不知道啊。干什么看？没见过帅哥打哈欠，嗯？沈总，有要紧的事情，我们先出去一下。沈副总，酒会晚上才开始呢，这么早就换好衣服了？哎呀，还去做了一个发型。沈副总，你真积极。沈副总，别碰我。好好好，不碰你。我们先出去一下。你们干什么？你想干什么呀你？你到底要干嘛？哈！我跟你说过，别碰我。哈，还挺傲娇的呀。就碰你了，就碰你。别碰我！别碰我！怎么？别碰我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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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干什么？这是公司。对不起。他实在是。没听他说什么。这里是公司，我现在就是副总经理，所以我现在要去开会了。算了，现在不让他去也晚了。不行，必须阻止他，不然他会毁了沈一真的一切的。今天所有员工都见到他本人了，如果沈总不参加这个会，那肯定不行的。可是，没有可是，如果有什么问题，只有我们两个解决。
秘书，现在四人偶像男团 Magic Four 组合的唱片销量已经在各大网络排行榜上取得了非常不错的成绩。另外，在 Magic Four 这个组合众多产品的代言当中，我们主要选出了这一款芋泥坊的男士面膜，它本身的气质与 Magic Four 本身特别相符，主打玉美有方这个核心概念。 好，唱片部在下周前把亚洲音乐庆典资料准备好，下面是营销部。沈副总，沈副总，该你了。王总，干嘛呢？ 马赛克本权。这份合约是马赛克本人签约的。怎么，有了成果，难道不应该高兴吗？辛苦了，马赛克的项目以后由艺人负责人徐毅跟进。哼，真够无耻的。 我们在前方辛辛苦苦，某些人在后方不劳而获。哼，沈副总，你把公司会议当什么了？开玩笑也要分时间跟场合。开玩笑和骂人都分不清。我看，你的智商也只有个位数。你有什么？ 一个受过高等教育的人，当着这么多职员的面，如此露骨的针对对方，你不觉得自己很过分吗？就这么定了，以后马赛克的项目由徐毅负责。那个，沈总，又怎么了？ 马赛克签约的条件是，所有有关电影制作方面的事宜必须由沈总全权负责。什么？他原话确实是这么说。报告主任。 您别生气啊，沈副总也是，他怎么是这样的人呢？平时看着跟小绵羊似的，今天彻底变大灰狼了。哎呀，太帅了！你说人怎么能这么变化多端呢？也不是什么多重人格。滚！小女鬼没听见是吧？滚！马上滚！
真是完全无法让人理解，当众被人这么侮辱，还能忍到现在，脑子有问题。这叫责任感，只有习惯推卸责任的人才会说出如此事不关己的话。你是在说我吗？你们两个真是绝配啊，不过很可惜，你的那位主人永远都不会再回来了。你在找什么？白欣欣呢？她人在哪儿？我一直没有看到她。沈副总的母亲找她，白秘书去见她。你说她去见谁了？沈副总的母亲。你疯了吗？为什么要让他们两个见面？不清楚状况吗？他们两个早就见过了。他在哪儿？我问你，他们两个在哪儿？你看我新买的一个包怎么样？好看吗？好看，来帮我试试感觉。啊，看来我的眼光还是很准的啊。来。把吊牌剪了。好。好了，这包送你了。啊？无功不受禄，这包我不能收。吊牌剪了，我不能退换的。那要不这样吧，这包我赔你了，多少钱？我一会儿打给你。陪你，白秘书，你看，你一直在我儿子身边，我还觉得你挺懂事儿的，所以呢，一点小心意，我喜欢你嘛，你就理解理解做母亲的心意，一点小意思，收下了。我要怎么回报你啊？我儿子吃饭吃得好吗？嗯，觉呢？觉睡得好不好？他走了，陪我。那个伯母，我想问您个问题。说吧。可能有点冒昧。听说沈副总失去了他7岁到8岁之间的回忆，是真的吗？你听谁说的？是我儿子告诉你的？对，所以我想问问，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了？能发生什么事情？什么也没发生啊。啊？那他那个时候有没有什么同龄的朋友？你问这干嘛呀？昨天沈副总在更衣间休息的时候好像做噩梦了，在梦里好像一直在找一个小孩子。白欣欣，一真，起来。一
一真，我警告你，以后不准再跟他见面。一真，一真。 我跟伯母还没有聊完呢，伯母给我这么贵的包，我还没跟她说完呢。这个包是她给你的。啊。那，你发这么大火干嘛呀？她不过就找我聊会儿天啊。任何一个人心里有什么想说的话的时候，都会想找一个人来倾听一下。 找个人来倾听一下。那你要不要我告诉你，他心里都憋的是什么？是什么呀？一个人的肉体被虐待，灵魂被摧毁的前兆，总会出现三种人：加害者、被害者，还有旁观者。 如果这三种人有一种消失的话，不幸都不会发生。他就是那个旁观者，在沈家生存了下来，而且现在还拿着这个当做挡箭牌。你觉得我能喜欢他吗？啊？回答我！ 沈一真的事，你是什么时候知道的？你还了解我多少？还知道什么事情？我从一开始就知道你是沈氏集团的集中人。那你为什么明明知道我叫沈一真，为什么还会叫我程江？我在配合你演戏，想摆脱家族的压力，想要自由自在的生活，这样也有错吗？ 每次见面都不像一个人，太奇怪了。如果他做的这一切都不是他自己的自我保护意识呢？滚！不是能够控制的，不是保护色，而是本色。还有一个有钱人想要我去做他的主治医生。 让你喜欢上他了？我喜欢谁？不好意思，先生，请问现在是非去哪里？地下室的孩子那部小说，结局是怎么样的？那个男孩子为什么会害怕地下室？小荣，找到了。 找到了，沈总。说，白秘书的档案根本就不在咱们公司，他还真是真人不露相，以前居然是个医生，还是个精神科医生。忙活半天就查出这点事儿。啊，那你还在骄傲什么呀？白秘书的档案还在破案医院，报告完毕，沈总。哎，等会儿。啊？ 这段时间辛苦你了，晚上我们喝一杯，去吧。是，沈总。
怎么了？没什么。看你心思很重的样子。哦，我知道了，你有了。有什么？你有你故事创意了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马赛克大作家，说一下。没有了，真没有。绝对有，你看你刚刚很心思很重的样子，你肯定够知道了。好了好了，快快快，我等你稿子等很久了。啊！逃不出，挣不脱枷锁。